他咬这个，非常淡定了，现在没有害怕的感觉了。啊，吹鼻子、吹眼睛都没有反应了。哎，乖。我建议这种情况啊，之后你就这么架个凳子啊，来，给我。你看，我要给它吹毛的时候呢，刚开始其实我们是先让它适应这个吹风机，我不吹它，就是你先得让狗狗去慢慢去适应循序渐进，你不能说直接这个吹风机就对着它脸吹，那它肯定是会害怕的，第一印象。但其实呢，我们就是要让狗习惯性的去接受这个事情，就算会让它不舒服，但它不能选择跟我做对抗啊，你不能让狗狗的第一印象停留在这个吹风机很害怕的一个时候，也就是就算是它特别的敏感，可能我们去给它吹毛啊，可能吹半天它都很反抗。但是我就要一直吹到它什么时候安静的时候，我才能停止这个吹风机，让它最后一刻理解到，哎，这个吹风机到最后一刻是没有伤害我的，懂吧？你不能说吹它很激动想咬这个吹风机，哎，结束了，那它印象就一直停留在这个吹风机的印象非常恐怖，懂吧？那比如我们循序渐进的啊，还是要就是敏感的狗呢，我们就可能需要花点耐心，多点时间，步骤多一点，把它拆分成很多的步骤。那就刚开始可能只听声音啊，你可能正向的话，我们还可以一开就给它一个吃的，你拿点狗粮。这个吹风机一开，然后这个吃的就给一颗，那它现在好像有点紧张，还好，我就在后边再近一点，一开给它一颗，懂吗？就是说下一步是我可能离得更近，一开我不吹它，你看我脸这个声音让它杵在它脸上，让它习惯这个声音的存在啊，让它对这个印象好一些。一开杵在它脸上，它都没有害怕的情绪了，对吧？你看就循序渐进的这么去练。然后再往后啊，就是我们就刚开始从它的屁股上一开，推在身上，然后给它这个步骤，我给你现在是快速的过一遍，你后边训练的时候可以把刚才我的步骤再缓慢一点。但如果说它适应能力强的话，那可能一会儿它就解决这个问题了。哎，你看刚才是没有挣扎情绪的啊，没有挣扎情绪的时候，我才能去关这个吹风机，懂吗？它有一点挣扎情绪，那我可以返回上一个步骤啊，让它淡定的。你看，淡定的时候去关这个吹风机，然后奖励它食物，好吧？其实很多的坏习惯哈，就什么牵引绳套上之后跟你拽啊、抗争啊、特别咬绳子啊那种也是一个道理。在它的第一印象没有停留好啊，就是一套上绳子就直接拽走，那它对这个绳子的印象就是非常不好，非常害怕。一样的啊，就是这个吹风也是，你肯定是逮着开始吹，那它的第一印象就是这个东西很恐怖，我们循序渐进的来，懂吗？边牧呢是比较敏感的一个品种，咱们稍微注意一下就行。乖，哎，对，让它慢慢去适应啊这个过程，然后再往上，你看，我现在要吹它刚才不愿意吹的脚了。你看反抗的时候，我是不能停的，我是现在跟你说话不能停，我就要逮着它。冷静的时候停，然后食物。啊，你不能挣扎的时候停了哈，挣扎的时候也不能放开它。他还是害怕吹到鼻子，你看。吹鼻子慢慢来，不能一下就来了。刚开始这个风拿远一点哈，你不是一下子杵得很近啊，循序渐进。我说嘛，你看，像这么远一点的风，它都能淡定的去接受，我们再慢慢进啊。好，乖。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你看它的状态没有说是特别的害怕的情况下，但是它还是要挣扎，还是要反抗。那我们就要强势的去负面的去让它明白了，这个行为是你不允许的啊。哎，你看。哎，别动！重点！烦死了！好，也就是说，我们正面该做的做，刚才就是正向的去让它脱敏，让它对这个风的声音产生好感啊。但是，那我们都这么做了，它还是要反抗，那我们就负面的，就尝试负面的，好吧？尽量的去做正向的，然后后边负面的注入之后呢，我们就正负结合的训练。那它乱动，我会给它压力；它不动啊，好好吹，我也会给它食物奖励，懂吧？你光是正向，有的行为它是解决不了。哎，别动！看它挣扎乱动的第一时间，我会吼它啊，让它明白动我会不喜欢啊，不动好好在这儿冷静的时候，我还会给它吃的。尽量刚开始咱们不要直接去吹它的脸，吹它的鼻子，先让它的下巴这些位置都能适应，你懂吗？所以说你一个左手要控制住它，不让它头有乱动啊，乱动它可能你就会吹着它的鼻子，吹着它的眼睛。哎，乖。给2下压力就好多了哈。也就是说，这个吹风其实只是一个场景而已。那可能在这个基础上做下的基础，你可以去做很多的事情啊。那比如说，你给它掏耳朵啊，或者是梳毛，可能拽着它的毛它疼，
因为我们都让狗去适应、去习惯、接受你给它的压力，也就是这个吹风是另一种压力，让它不舒服、害怕的东西啊。那我们可能要给它擦嘴啊，可能给它擦嘴或者刷牙，它可能不舒服。哎，你看张嘴的第一时间就是我不想要的，及时传达，也就是说都是在这个坐下的基础上你去完成。也就是说你可能你给它擦脚或者剪指甲比如说我逮着它脚，它可能想抽想要挣扎，别动。我就会及时的去提示他，让他理解到挣扎就是我不想要的事情，懂吗？你一个手就薅着他的脖子，卡住他脸颊两侧的这个骨头我轻轻的往上提着。那这个地方你去梳毛掏耳朵或者擦嘴擦眼屎擦脚剪指甲都是保持这个基础不动吹风也是一个道理，懂吗？我说只是说吹风这个确实对很多狗比较敏感，那我们先可以尝试正向的让它脱敏，然后再去负面，然后再去正面，就正负结合的训练。背上你看基本上都比较淡定，乖，冷静的时候，没有反抗情绪的时候，给予奖励，好吧？看我现在负面的就是这样的一定要控制住它，你不能让它觉得是因为它反抗那一下，然后可能你就把这个吹风机关了，它就会觉得我一直反抗，你肯定不会吹我，你懂吗？所以说咱们要等它冷静的，冷静的时候才能去关这个吹风。你看它刚刚挣扎，我那个时候一定是不会关的其实你一直吹，它们自己慢慢也会适应这个吹风的。确实有点敏感，吹它嘴它就一愣一愣的，一直吹，你就这么吹着，反正这个风也不烫。现在你看什么时候等它淡定的时候，关服务奖励，懂吧？这个流程理解吧？你平时可以固定几个鼓励的口令的，比如说我习惯说好狗真乖真棒就是你想怎么说怎么说，然后以后呢，比如说你要奖励它之前你都说，像刚才一样，非常淡定了，现在没有害怕的感觉了吹鼻子吹眼睛都没有反应了。乖，那你来操作一下，那我刚才说的流程你试一下。很淡定都张嘴哈气了，张嘴哈气的状态是比较好的比较放松的一个状态。嘴巴紧闭是比较紧张的一个情绪。这种呢，你就用手扶着它就行了，它不是因为害怕想走，它就是不想待在这儿，不是因为吹风不想待在这儿，它就是不想待在凳子上，有可能。OK， 这个理解了吧？好，点赞关注，学习训犬知识。